又来了。他真的会撞人吗？应该不会吧？他会开上来把你撞死。他来了哎、他就在我旁边呢。好希望他开上来把你撞死啊！我听到他声音哎。他就停在我们旁边而已。我看一下郭如，他在我们两个从地底上跑出来，然后把你们打死。干！他说话了，兄弟，兄弟，你是你吗，兄弟？哎，哥哥，你好牛逼啊，哥哥！哎，兄弟，你是外挂啊！哇塞，兄弟，我已经好久没有吃鸡了。兄弟，你可以带我吃鸡吗？哎，兄弟，我也想要吃鸡。你们苟到最后，然后我们自雷让你们吃鸡啊！我怎么没那么想？可以吗？哎，兄弟，我问你啊，你可以开上来把人撞死吗？我可以在下面直接打死你们。哇！你可不可以打我，然后你出来给我看一下，可以吗，小哥哥？不打你，要不要我出来给你们送点？他说到，Allen 他说什么？哎，你要说什么东西？但是你们不要打我。不会，保证，我说枪，你看我说枪，没有打你，不会打你。套路，不要打！你把我打死。我把枪丢了。还有两个队友，不是？枪丢了，枪丢旁边了。枪丢旁。好，保证。前面有人，枪丢了，看到了。好，知道了。在哪呢？这个好像没有啊，好像一个场景啊，一个神仙从那个水里跑出来，问你说是金斧头还是银斧头？哥哥，你好了吗？我想要捡枪。对啊，我怕等下对面的人来了。还有两个呢，兄弟。在这里。8秒要跑全了。他说什么？他说在这里。在哪里？走吧！哇，兄弟 ，Magic 太神奇了，我真的我圈吧。兄弟，我们真的吓到。前面有，快下25方向，前面有挂的。好的。你们几个人？两个走在一起。两个。俩走在一起。好。挂的啊，两个吉利服是挂。好。你可以开个飞行船把他们撞死吗？笑死！我们下面。我听到了。屁了！那我不叫他。干，我跳起来，然后没打到他，尴尬。还有。我可以救你吗？不行，我已经死了。你已经死了。我那边还有2个。这黄衣服是他吗？不是吧？是。哦，幸好没打到。你要前压吗？不要吧。不要。锅炉吧？怎么迷路？对，我讲错。你不要前压。我也没有投植物最尴尬。就烟雾啦，就烟雾。哥哥，上面有人吗？有2只，就有尸体。哇，那只被救起来了。那就是右边2只，然后他那一组。